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江西鹰塘，这里是鹰塘火车站这附近啊。现在的时间呢是晚上的7点12分。今天这个视频啊，带大家一起来看一看鹰塘火车站的一个真实现状到底是怎样子的。这鹰塘呢，在整个江西省来说，都还是表现得非常的低调啊。但是它这里的经济呢，在整个江西省还算是比较的不错吧，发展的还是可以的。近几年。这火车站这周边的商业氛围啊，也是非常的浓厚啊。吃饭、住宿的娱乐配套设施啊，都是相当的丰富的。这正前方呢，就是鹰塘火车站了。你们还别说，鹰塘火车站啊，感觉还是非常的漂亮的。它这里的话，我问了一下，就是住个酒店的话，还是性价比比较高的，基本上70-80块钱呢就可以住到一个比较好的了。如果你不挑剔的话，一个普通的旅馆40-50块钱，带独立卫生间的也有。鹰潭它也是一个交界之处啊，和浙江呢这些地方都是不远的。鹰潭的街头呢也是比较的干净和整洁啊，你看基本上是看不见任何垃圾的。并且鹰潭的夜景也是很漂亮的。火车站这附近啊，真的是交通也是很拥堵，你看一下子就堵上了。虽然鹰潭它只是一个小城市，但是它这里确实还是比较的繁华。现在我准备进站了，带大家看看这个候车室里面的情况到底是怎样子的。你看它这个路面啊，还有专门的这个自行车道，真的是非常不错的。鹰潭的饭菜比较好吃。也比较喜欢吃辣椒，而且你看这个环卫工人啊，一直在这里清扫卫生啊，真的是这个城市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我很喜欢这座城市。红绿灯这些都是非常多的。好，我现在已经进来了，进来之后就让我感到特别的意外啊，真的是有点措手不及。你看这个人流量，真的是太出人意料了。这就是鹰潭火车站的最新情况了。现在咱们往这个候车室里面的来看一看啊，它这边呢主要是以这个普通火车为主的，就是绿皮火车。这边很多都是这个学生啊，都是提着这个大包小包的，有很多农民工。鹰潭的工资水平并不是特别高，所以说有很多人呢都会选择到福建啊，然后浙江，包括上海那边去打拼的，尤其是晚上坐火车的人很多。所以说这一点也是能够理解的，但是这个人流量啊，有点是超出我的想象，没有想到人流量会这么大，都是提着这个大包小包的呀。因为现在也差不多要暑假了，很多的学生呢都想着去找暑假工吧，也能够理解。候车室里面虽然小，但是该有的配套设施都是有的。说实话，都是很不容易的，都是为了想省点钱。如果资金足够多的话，也不可能大晚上的还来乘坐火车，对吧？毕竟火车便宜，坐高铁的话确实很贵啊。晚上的话，有些人呢睡一觉就到了目的地，也不浪费时间，所以说呢还省了一个住宿费，对吧？基本上都是坐得满满当当的，没有空位啊，都是提着这个行李箱的。不知道大家看完之后内心有什么想说的？我看完之后还是很难平静的内心，真的是太出人意料了，真的是超出了我的想象吧，没有想到人流量会这么大。好，以上呢就是关于江西鹰塘火车站的一个真实现状的。那么这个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我的视频呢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的点赞、关注、支持。